应该就现货了。哦，我们基本上就这样，就给大家唠一会儿了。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给大家唠一会儿，我就不再去说它了。后面 polo 衫的话，我给你们打了一个 polo 衫的女士的样，这个，当然颜色不是这个颜色啊，女士的是那个粉色，然后这是女士样版，打了一件样这个，但是后面大货的话要等等。这是那种小短袖，针织的小短袖。大场直播是哪一天？我不知道我报的是哪一个了，我要得问董哥才知道。我们有一个大场应该会上好多东西吧。5月27号到6月1号吧，应该是。我应该还有个5月27跟6月1号之间有一个大场，我看一下是哪一个。5月27到6月1号是什么？5月27不就明天吗？哎，明天不是5月27吗？天哪！那6月1号是星期几啊？哦，那我应该是30号那一天吧，这周六吧。对啊，明天就5月27，那我应该是放30号，因为礼拜一是6一儿童节，那我可能是星期六吧，我应该是星期六或者星期天可能会给大家来一个，虽然报名了，但是我可能只播一场，周六或者周末吧。绣花牛仔裤。你去橱窗里面找吧，好像他们有更新吧，应该是这样子。下场上新就周末，周六或者周末吧。我穿的是短裤。我穿的是短裤了。天使亚麻橄榄绿，等明天问好了面料，然后告诉大家吧。目前都没有问好面料，我只是临时给大家加了几个。我给你们上一个，我给大家上一个，就是你们不是有人在等那个排骨鹅吗？是不是？我到时候给你们上个排骨鹅啊。收到请扣个1，你们就不是要我给你们去做那个排骨鹅的吗？就是连帽的那个排骨鹅，就当福利上328的那个。我告诉大家，今年鹅绒很贵啊，我这么跟你去讲，不要说去年当福利上，今年的鹅绒比去年贵多了。今年的鹅绒是比去年贵了很多的。就我上一场直播，你们非要让我给你们去做那个什么，做那个。我到时候给你们上个1-2千件吧，就轻薄的那个排骨哦。就月底左右吧，6月1号这样子。布生花暂时是没有的，要过几天，姑娘，暂时是没有，要过几天才能给大家去上。碎花裙的话就是加不了，碎花裙就是卖完就结束了，碎花裙你们能拍到就现货。4号链接卖的好的一直是粉花，我身上衬衫卡码拍小就好了，大街上衬衫卡码拍小，条纹加一下吧。如果链接里面没有就加不了，很多款我们就是没有办法，因为个别的喜好然后再去给大家加单，也希望大家理解一下。我们要考虑就是还有多少人要，还有多少人喜欢，有些卖完就不再去加了。10号链接你卡码拍大就好了，10号链接的，10号链接等明天再拍吧，他们下班了就加不了。格子裤差不多，大姐我天丝驻马那个裤子呢，订那个面料就订了20天，大姐快1个月，然后现在厂里出货了没有啊？格子裤单位都想不起来了，我还在惦记着我那800条的那个天丝驻马3天。那个裤子，大姐订面料有没有20天？20天都不止。都我订面料订的我都快忘了，然后说面料给我都快1个月了，我感觉那个只有800条天丝加驻马的格子裤。然后最近忙着赶货，那裤子就一直在厂里面，
那就差不多，我们也就是月底这几天隔着那个驻马裤子给他上。老陈那个裤子月底也上啊，我跟你说一下，老陈那个裤子月底，李迪收到。89那个裤子吗？你不让我做，我说翻单当福利上的那个，你说不挣钱的不让做的那个。那个应该做了几千条，2500。3000。3000条，大货有没有？大货2000条有没有出货？